近期，谢霆锋妹妹谢婷婷突然在个人社交账号上分享了老父亲谢贤的新电影预告，并发文称很想念他。现年84岁的谢贤之前获好友林家栋的邀请，出山拍摄了一部叫做《杀出个黄昏》的电影。平日里总是戴着墨镜、穿着西装示人的谢贤，这次罕见摘下眼镜并穿上拖鞋，变成不修边幅的老头。看得出来他为了拍这部戏牺牲非常大。看到爸爸如此卖力的演出，谢婷婷似乎感触很大。他除了分享谢贤的新片预告，还发文称，知道吗，爸爸，我很想念你，我想立刻回来拥抱你。谢婷婷说很想念谢贤，还想立刻回来拥抱他。这句话难道在暗示自己即将回港与家人团聚？事实上，谢婷婷跟家人已经很多年没同过框了。他真的要回来也不奇怪。当初谢婷婷跟随家人的步伐进入娱乐圈做演员，并先后与安志杰、富二代等交往，但都没能修成正果。2018年下半年开始，作风一直很高调的谢婷婷突然绝迹于各大社交场合，也不再接演出方面的工作，行踪变得很神秘。到了2019年6月，她突然在个人社交账号上宣布她已经做了妈妈，女儿出生100天了。消息一出引起轩然大波，因为谢婷婷之前没有公开恋情，也没说过要结婚，大家都很好奇她孩子的生父到底是谁，甚至有传她是未婚生娃。港媒第一时间追访了谢婷婷的家人，对于女儿生娃，谢贤只说她开心就好，拒绝透露女儿另一半的身份。至于哥哥谢霆锋，完全没有就此事回应过一句话。不过当时有传他不满妹妹在没结婚的情况下就跟别人生孩子，兄妹俩因此而闹翻了。为了了解真相，港媒进入了深入调查。之后他们爆料称，宝宝的生父是谢婷婷的旧同学，两人交往了一段时间后才有孩子的。男方家境相当富裕，谢婷婷生娃后便决定留在国外生活。只是港媒也没办法查到谢婷婷跟宝宝的生父究竟结婚没有。如今谢婷婷在国外秘密生女已经2年多了，女儿也有2岁了，但她的另一半身份依旧成谜。从她不时晒出来的生活照看，她目前住着舒适的豪宅，平日里除了带娃外，其他时间都是在做烘焙、运动等，完全不需要工作，生活过得相当惬意。母女俩生活如此富贵，女儿的生父应该非富即贵。娱乐圈中一家人都是明星的例子不在少数，比如武打巨星成龙一家，妻子林凤娇和儿子房祖名都是在娱乐圈有头有脸的人物。但更值得一提的当属谢贤一家人，他的两个前妻以及儿子谢霆锋和女儿谢婷婷都是在香港娱乐圈被津津乐道的人物，一家人一直都在镜头前保持着很高的曝光度，给香港娱乐记者提供了无数精彩的素材。而谢贤一家能如此具有话题性，还得益于谢贤身上的风流基因。作为曾经迷倒万千少女的四哥，谢贤一生不缺人气，更不缺美女，风流成性的他还深深影响了自己的孩子。儿子谢霆锋的几场感情大戏闹得沸沸扬扬，女儿谢婷婷更是情史丰富，未婚生子，真应了那句话，不是一家人不进一家门。今天就带大家一起来看看谢贤的女儿谢婷婷是怎么把父亲的风流做到有过之而无不及的。大名鼎鼎的四哥谢贤历经了香港娱乐圈从巅峰时期至今的半个世纪，是那个时代最好的见证。早在60年代就成为家喻户晓的大明星的他，在香港娱乐圈的阅历极其精彩丰富。他在无数经典作品中都主演各种男神角色，有1960年版本的《神雕侠侣》中的杨过，还有1978年的《萧十一郎》的萧十一郎，以及让他获得四哥这个外号的千王之王。难过能成为迷倒万千少女的梦中情人。在他最辉煌的时代，香港遍地都是关于谢贤的传说，尤其是他的风流情史。现实中的谢贤是个有名的花花公子，一生中他的身边桃花不断，美女围绕，
拥有两任老婆、无数任女友的谢贤，直到古稀之年，身边还牵着个29岁的小女友，可谓是老当益壮。而同样身为万千少女偶像的儿子谢霆锋，即使也经历过王菲和张柏芝的感情漩涡，被媒体称为风流才子，但他在父亲谢贤的面前都算是专情的了。唯独谢贤的女儿谢婷婷颇有青出于蓝而胜于蓝的趋势，虽然在娱乐圈里没有什么名气和作品，但她的风流韵事却是惊讶了不少人。1982年出生在香港的谢婷婷，从小过着衣食无忧的优渥生活。由于父母都在香港娱乐圈有着难以撼动的地位，谢婷婷从小就备受众人的关注，在媒体的聚光灯下长大，后来又在加拿大读书和长大，思想和生活方式也比较开放。继承了父母的高颜值和大长腿的谢婷婷，读书时就因为出众的外形被多个广告商和公司看中，邀请她去当模特和演员。生活中她自然也不缺男人的追求，曾创下一年无缝衔接换七任男友的记录。谢婷婷经常出入各种夜店和游乐场所，她豪放的私生活曾被香港媒体无数次报道。虽然谢婷婷作为一名模特参加过几次时装周的走秀，也成为过世界小姐比赛的十强，但没有获得过什么关注。她还曾与香港名导王晶签约成为其旗下艺人，但也只参演过一部叫不出名字的电影。可见无论当模特还是当演员也好，谢婷婷的心思并不在工作上，她的精力全都放在了交男朋友上。谢婷婷的个性非常鲜明，爽朗大方，无拘无束。2001年时，只有19岁的谢婷婷就首次被媒体爆出了新交往的男朋友白恩荣。两个人的甜蜜互动还让大家以为这对小情侣会秀上一段时间的恩爱。结果没多久，白恩荣就因为殴打记者惹上了官司。谢婷婷不想给自己找麻烦，果断甩掉了他。并且刚过了几天的时间，谢婷婷就被拍到在街头与另一名身材高大的男性热吻，让人惊叹她变心与换男友的速度之快。为了挖掘她的私生活，香港的一些娱乐记者甚至到了加拿大跟拍谢婷婷，发现她整日不上课，混迹酒吧 KTV， 常常深夜和一群红男绿女厮混，私生活非常混乱。2004年时，他还被拍到和房祖名、陈红叶等艺人一起出游，因而不断传出绯闻。2005年时，他和新人模特亚历山大交往，后者是一名高挑俊美的帅哥，但仍抵不过谢婷婷的花心。亚历山大返回新西兰的时候，耐不住寂寞的谢婷婷果断与其分手，继续寻找新欢。后来他不断更新着自己的男友，又被推测是好莱坞男星的奥兰多，也有长相酷似麦迪文的型男。似乎对谢婷婷来说，她与这些男人的关系比起被称为恋爱，不如说是逢场作戏更合适。2007年谢婷婷结识了39岁的 Travis Shu， 这位比她大14岁的新男友在夜场任职，两人在喜欢夜生活方面一拍即合。在恋爱期间，两人各自都还在和不同的异性暧昧，颇有奉行西方 open relationship 及开放关系的做派。对感情并没有几分认真的谢婷婷非常享受这种美男环绕的感觉，并没有要安定下来的打算。直到2008年她正式踏入娱乐圈后，为了自身的形象考虑，她才不得不有所收敛，有了第一个正式的男友王敏德。但谢婷婷骨子里的风流本性还是很难改变，仍然和多名异性保持着暧昧关系，经常瞒着王敏德和新欢约会，安志杰就是其中一个。继承了谢贤风流基因的谢婷婷就像一匹野马，终究还是没有遇到一个能拴住她的人。直到2019年谢婷婷未婚生子的消息传出，更让人咂舌的是孩子的父亲至今都是一个谜。对这个来路不明的外孙，谢贤也一直守口如瓶，拒不透露孩子的父亲到底是谁。有了孩子之后的谢婷婷也不再频繁传来绯闻，而是安心的抚养孩子。好了，以上是本期的内容，如果你喜欢我们的节目，欢迎订阅、点赞、转发，感谢大家的支持。